们休斯顿分会它是隶属于华人事业互助会总会的加州总会那边。我们的目的就是专门为这些求职者以及已经在职场里工作的人提供一些资源，包括一些培训。然后我们 NGO 所有的活动几乎都是免费的。然后这次活动呢，是我们曾经做过简历讲座，曾经做过面试讲座。这次活动是它之后的这一次，因为我们知道怎么写简历，知道怎么弄面试，但这个可能还不够，因为你不知道怎么投。所以我今天讲座的目的就是解决怎么投的问题。好，我先自我介绍一下，我叫涂强，是休斯顿分会的副会长。然后我今天要讲的这些东西，大家都能看到，我今天要讲的这些东西，是我当时第一次找到工作后往后1年内又总结了一部分，这两部分。然后我现在需要第二次找工作，至于第二次找工作后面总结这部分，可能明年我又会因为我后面那个方向变了，后面我就准备找 start up 的公司的工作，这个方法和这个方法完全不一样。如果我自己能够摸索出来，我到时候还会给大家讲述。好，大家看我们的第2页。首先，我想讲一下，就是搜索这些信息的一些最基本的一些方法。这些信息不仅仅是求职信息，它还可能是各种方面的，包括商业信息，包括什么信息。它的方法只有3种方法，就最基本的方法只有3种。等会我会讲，但讲这之前，我要先强调几个地方。首先就是那个谷歌呀，我们在这可以用谷歌嘛？谷歌实际上是我们最好的，是我们所有的东西。你想找到所有东西都可以通过谷歌这样 type 一张，然后都能通过这个东西搜到，几乎就是包括这些绝版这些书之类的，包括什么各种各样的机密的不一定，但是只要他敢往网上放，那我们肯定都能搜到。所以说，所有的资料全部来自谷歌。然后，其次我们要注意一个事情，就是这个现在是个信息爆炸时代，有很多碎片化的信息，所以说你有时候你搜过什么东西的话，你一看，这个感兴趣展开，一看另外感兴趣点开，然后呢，你的浏览器里边有十几个、几十个，然后你就不想看了。其实这样的话有一点就是你要学会总结。我们有一个就是你会用Excel的话，把这些东西全部分门归类给总结下来，或者说有一个软件叫做 Evernote。它不能写有个软件叫 Evernote 的软件，就是写 note 的，大家可以把平常碎片化信息给放上去，这样的话以后的话回家后就可以自己再搜一下。然后第3点和第4点，这点很关键，就是说我刚才不是说过了吗？现在是个信息爆炸的时代，然后呢，我们应该列一个发散式的思维，也就是说，而且比如说看到这个东西，我肯定会联想到另外一些东西。比如说以后面我讲专业组织我会说，比如说我看到这有个组织是搞追邮的一级业，是搞钻井工人的，那我看看有没有一个组织是搞那个什么其他的 subsea 的东西，最后一搜还真有，这叫做信息敏感性。好，大家看下一页。首先呢，这有3个基本方法，刚才我说了。然后第一个方法很有意思，叫做枚举法。因为我不是计算机专业的，所以说你们做计算机的应该更懂什么意思，就是把那些需要这些东西，首先把那些需要的东西全部给弄下来，就全部给搜索下来。然后呢，你再一个一个的筛选，一个检查。然后它这个东西的话，查找方法非常简单，就是用你的关键字，谷歌里面查找一个关键词，然后后面查找一个 list， 就是那个列表，或者说查找那个 directory 这个。好长是检索的意思，就用这种方式查访非常简单，而且的话，现在有很多就是资源类网站，就是它那里面，它一个网站里面，它里面啥都没有，它仅有这些东西的列表，用这种方式查找它，就会变得非常好。我在 PPT 里面举了一个非常简单的例子，其实也不是简单例子，这是我前段时间我正在做的一个事情。前段时间我想看看加拿大那边有什么东西，有什么资源呢？然后我就用这种方式，直接在谷歌里面搜叫 website candidate， 直接这样搜，然后找到那些类似的网站，然后通过这种方式找到一些网站里面有检索，将近有100多个，但是我不可能100多个都弄是吧？我不可能100多个最后都要用，所以说下步我们需要是筛选。比如说我
我那个是我自己是机械工程嘛，然后我那个关键词是 CAD 这两个词，所以说在它那检索里面的100多个网站里面，然后每一个网站都打开，然后点进我这个 CAD 的关键词，然后呢我就可以看看里面的工作机会到底多不多。如果就1、2个，那我肯定不要它。如果工作机会挺多的，比如说印地的这个网站上，我一打开一看，里面有750多个工作，这是很多的。那这个信息是重要的。然后我就会把这个收集到那个 Excel 里面，然后后面贴个备注，把我这个网站有什么特点，有什么注意事项。大家看我们下一页，大家看我们第4页，第4页就是我当时总结的一些，就是我当时在那段时间内总结了一些那个就是加拿大那边的一些网站这些东西。大家看可能对你们来说字有点小吧，在这个可以说仔细看。然后右下角那地方有个叫做 Job Resource Website， 它指的就是我刚才说的这个总结列表那个网站。它那网站打开后，里面是一个就是把这些人家这个网站里面自己把这个东西给总结出来，这个叫列表网站，也就是你的 resource 网站。但是我就是通过右下角那些列表网站，从那里面就是一个找一个叫 website， 然后去找那个，然后把其他东西总结下来。所以说那个很重要。所以这个方式就叫枚举法。比如说我没有列到这，前段时间我想找 startup， 一些 startup 创业公司，他们找工作是从哪找的？这个我当时我也不知道。然后你就直接在上面搜 startup jobs， 后面加 websites， 后面再加个 list 或加个什么，最后还找出来一些比较特殊的、比较特定的网站，它那里面就专门是 startup 公司找的。然后我仔细点开一看，里面那些 company 有3个人的，有5个人的，然后后面还会告诉你他那个就是那个现在这个融资多少了，天使轮还是 A 轮、B 轮，这个融资多少万元了，这些都会告诉你，而且还会告诉里面的那些职位，现在需要一个什么样的人。而且我感觉那个初创公司他们的工资好像比我们正常公司好像高一些，我不知道为啥，可能是他们融资比较高而已。这就是那个叫做这就是枚举法，非常有用。然后第二种方法，我这个名字起的不是特别好，其实我这个名字起的不是特别好，我自己起的名字叫联系法。其实这个很简单，从一个信息连到另外一个信息。比如说嘛，我之前就是你平常去看一些网站里的时候，像互助会或者什么，你下去后，它上面会有告诉你啊，我们的友情链接是什么，我们的包括我们的 sponsor 是什么，包括还有哪些网站是我们就那些链接这些，所以这些东西其实相当于他们的同类的东西。所以通过这些东西的话，就可以从一个点连接到另外一个点，然后在另外一个点的下面那个友情链接里面还会有就类似的。然后你要找某一个主题，盯着那个主题，在里面就可以连出很多个。之前有人曾经问过我，这样的话我是不是搞出很多了啊？就特别多了，我也不想看了。其实这里我得说一下，其实这个不是的，因为这个网站总数是有限的，不是无限的。你最后把它每一个弄出来，然后在 Excel 上面给记录下来，全部记录完，记录一个2个记录完后，你会发现它总数就那么多，而且还不是每一个都是重要的。你刚开始觉得这个网站好，这个有用，但实际上它可能只是一个分支，它的组织在其他地方。到后面后，你看你打开的第1、2、3、4个选项卡，它4个选项卡它是在一个主网站里面。所以你只要弄出它的一个主网站就行了，就不用弄这几个了。所以这里面的总结也很重要。比如说我在这里面举了2个例子，第一个是大家应该都能看到 PPT 吧？在那个群里面。你在互助会群，微信群，我给人拉一下。查找你周围的人，然后。因为我不知道是不是每个都可能要重发一个。然后我这边举了2个。刚入群看不到。就是说那个第一个例子是那个什么？第一个例子是那个互助会，就是我们互助会总会那个网站，我仔细找了一下，它下面专门有那个友情链接，或者合作伙伴也可以。
下面有个合作伙伴，然后从下面合作伙伴里，他给出了4个跟就跟互助会有关系的，就包括 CCC 那个叫什么华人求职联盟，其中之前还有几个我不知道为什么他把它给弄掉了，有个叫 Office Hour 的一个东西，它叫做北美工程师求职顾问，那个团队是个很好的团队，我经常在里面能看到很好的东西。新入群的朋友如果没有看到那个分享的话，我就发了一份。OK。然后第二个，上次呢就看右边那个图片，我上次看到了一个，就是我去参加一个活动，它是叫什么？美国国建会，甚至国民党他们的协会。我是去美国国建会，他们搞了一个就是技术发展论坛，然后发了一个小册子，很小册子。在册子的最后一页，他会搞出他说你这里面的赞助单位、赞助商，其实这些赞助商其实都是和这些东西有关的。如果你仔细看的话，你会发现这赞助商里面有点组织都是你可以用的。比如说赞助商里面有什么休斯华美会计师协会、美国华人石油协会，还有什么工商科技研究院，什么华裔经贸联谊会，这些东西其实都是你自己可以用的。就是说，然后你在谷歌里面直接搜索，这个关键词，然后你就能看到他这些个里面的东西。所以说这就叫联系吧。我平常给你一个东西，给你一个点，然后你通过这个点想办法去联系到其他的点，然后其他每一个点它也可以有一个源头，然后你还可以再往外再联系。所以通过这种方式的话，你就可以搞出一个很大的一个列表。但是为什么我没有把那个我总结的东西放着？是因为我自己其实工程方面的，但是我知道可能大家有的人他不是，有人是商科，有人其他方面的。所以说的话，如果是这样的话，你要根据你自己的方向，就比如说会计类，你在就会计类你搞知道有很多 CPA 那些活动，然后你通过 CPA 那些活动，你看一下它的宣传册，看它的 sponsors 那些有些合作单位，所以你参加一个活动，其实你就可以知道好几个组织都跟这个东西有关系的。来看下一页，这个方式是我最常用的方式，尤其是在微信中最常用的方式。这个办法叫做追根溯源法，什么意思呢？就是说我平常也不一定是我，就是你看有些人很多人在里面发一个活动啊，这个时候我们有个什么会议，什么东西，然后它这玩意儿它就相当于一个分支，只是一个分支而已。你点开进去一看啊，这个活动是谁组织的，什么时间，什么在哪？这些东西你去参加都没什么关系。但是现在问题是，这个活动是谁组织的？这是个很关键的点。然后你从一个活动本身，然后你找到它的组织者，然后你再找到它组织者的网站。它组织者网站肯定是个大网站嘛，里面有个 events， 就是就是或者 activity 的那项。你从那 events 里面就可以串出它的其他的一些活动。这就是为什么我刚才说那个出题信息，所谓那个出题信息就是你正常看到的那个叫做出题信息。然后你回头后找到它这个发布这个信息的那个组织或者那个单位，那个东西叫做源。比如说通过这个源，它发布的不是一个信息。它发布了好多信息，所以说这个叫源。然后那个源的话，你要通过刚才那个联系法，你还可以通过那个源再找到一些其他那些源，然后下面还会分支出来其他那些消息。那么当然的话，当然这个组织是很多的，你可以在那里面加入 mail list， 就加入 mail list 或者什么方式。这样的话，你要是下次他有活动，他就会通知你。其实我在其他地方发的这些东西都不是我自己找的，都是人家通知的，我也懒得去找人家通知，然后对这个东西好，然后发布，然后对大家的感觉就是。有一小问题，就是你通过这些活动，你可以找到一些就是具体的一些求职的一些信息。对，我这个等那边我再说，我先说这个。然后呢，这是这种方式，但是我要说的是，它这三种方法这三种方法，它要找的不仅仅是求职方面的，你真的可以运用到你生活的各个方面，不管什么方面，包括找投资人这些东西都可以用上。我现在只是在投资，对我现在只是在那个求职方面把它这个源在求职方面一个应用而已。这是三个最关键的方式。我这里举一个例子，比如说我第一张图是上次那个卡帕和 BP 的搞的一个讲座啊，那叫什么？我叫职业发展论坛嘛。
实际上的话，这个活动大家在很多地方都能看到。我那个截图是好像是在世界名人网上截图，但是的话，大家在其他那些地方看到这个活动本身，然后大家一看哦，卡帕什么是什么玩意儿，我也不知道，是吧？那我们搜的卡帕到底是什么？一看是是美国华人石油协会。我现在这个协会会怎么样呢？然后再往后再一搜哦，它现在还有这么多的活动，然后到后面以后的活动是什么？之前举行过的活动是什么？然后下次有活动的话，基本上就知道了，就可以过去了。这是我举一个例子。好，哎呀，下面我就可以进入正题了。刚才只是一个介绍，但是刚才那3样是最重要的3样，就是就通过那3样，大家其实可以推出后面所有的东西。那3样是最基本的方式。现在我给大家进入正题。首先呢，我们有时候投简历，投了一个很关键一个地方是那个求职网站，但是呢，这个求职网站好像太多了，有时候大家并不知道如何下手。所以说我在这里面给大家做一个归类。至于就是大家所有人能够找到那些求职网站，一定是在这个类里面的，绝对不会出去的。那么而且每个类它会有不同的那个策略，所以说大家以后包括谁从哪里知道或者自己搜到别人告诉你一些网站，都可以放到这个类里面，然后有不同的策略。然后第一种方式叫做外链类求职网站。其实我不是 CS， 我这个名字起的我感觉起的不是很好，但是的话我为大家解释一下什么意思。人家有一个网站，有个网站里面有很多 job posting， 然后你搜一下里面好多 job， 然后你点一下，然后你点到哪里了？你点到人家那个网站，人家这个公司的官方网站里去了。然后你一看，它就是叫 redirecting， 它会给你链接到人家官方网站里，然后你在里面建立账号、建立密码，然后再把所有东西全铺上去。这种网站叫做外链式求职网站。为什么我要把这个放到第一位呢？因为这个其实它是首选。比如说那个Indeed的，尤其那个Indeed的，像我是机械工程专业的，我在那上面设置了叫完了，就是说我写关键词，你告诉我你每天它到底出来多少个工作，你可以 email 给我。然后我发现就是我这个机械类的每天出来的工作数量大约是1500多个。也就是说，这个网站，这种网站它里面工作量就是后的工作量特别大。其中有2个比较关键的，一个是那个像Indeed的，比如说或者 Beyond的，这个网站它都是，而且它这个网站就是找工作首选，覆盖的量非常大，不管大公司、小公司还是那些小猎头们，或者是有人比如说咱们有这个公司有3、4个人。然后我想招一个人，我都可以往这种网站上投，这种很容易。所以说这是首选。大家白天的时候，如果想精投的话，一般都是在这种网站上投的。所以说，尤其是比如说你现在刚开始找工作，你都可以拿像Indeed的这些东西来找。但是有一点我先强调一下，大家在搜的时候，因为我发现好多人他不会搜。首先呢，你那个关键词要稍微变改1、2个。然后你把那个东西搜上去后，它上面有个排列顺序，那个排列顺序很重要。我发现有的人他那个排列顺序就是 relevance 优先，这样的话我今天看和明天看，感觉就是那几个工作，其实那个是不对的，因为他每天铺上去很多，所以我们正确的方法是把后面写以 date 优先，以那个发布时间优先。这样的话，你每天看，不是每天，像Indeed的这种，几乎你每分钟看的都是不同的工作。这点就非常重要，在任何的求职网站上，这点都比较重要，一定要把那个就是排列顺序放上这种东西。再来看下一页，这种叫做非外链式求职网站，什么意思？它跟刚才那个是相反的。它这个有点像，我不知道大家在国内用过那个什么511Jobs什么那些网站没有？它这种网站，你把它你在这个网站上面建立一个账号，建立一个密码，然后你把它放上去，然后你看到一个工作了，然后你点的话，你根本就不用转到人家公司网站上，你直接在这个网站上就可以 apply 了。然后反正你的所有账户什么cover letter、resume 全都
在里面存着的，你在这里面直接 apply 就行了，你根本就不用再费劲跑人家公司网站里面用了。那么这种网站叫做非外链式求职网站。我这里面说一下这种网站它运行的机理。首先呢，我们是求职者，我们在上面建立一个账号，我们在上面建立一个邮箱，然后把所有信息全部放上去。然后对方人家有一个那个什么，人家有一个公司，比如说另外一个人他是公司，他要招人的话，他要在上面建立一个账号，建立一个密码，然后他上面就叫 employer website， 然后呢，他就要在上面去那个破工作了。然后破工作的话，这种网站你说肯定不可以免费让你破工作的嘛，这种网站肯定会收点费用。收什么费用呢？我在下面写，对，我这还没说完，就是说我申请者，我在申请的职位，像 career builder， 我在上面点个 apply， 你插入你的 resume， 插入你的 cover letter， 点 apply， 上面说要 resume is submitted， 你的东西已经到了，然后这时候系统就会给你发个邮件说确认你这个工作已经 apply 了。然后同时呢，人家用人单位那个地方，用人单位那个地方他也留这个邮箱，他那边也会收到一个邮件。这个邮件我已经贴到右边了，就大致就像这个样子，说那个谁已经 apply 了你的工作。好，现在他的基本信息留下，把你的那个姓名啊、电话什么基本信息放上去，然后下面紧接着就是 cover letter， 他的 cover letter 是这个，然后 cover letter。然后最后是 resume， 这个人的 resume 是这个东西。最后有一个栏，就是说，如果你想阅读原文的话，你要点进去。这也就牵扯到一个很有趣的事情，就他发给 employer 是以 TXT 方式发的，但是你在上传的时候，你不一定是以 TXT 上传。我知道有的人是以表格方式，我还知道大多数是 PDF 方式，但是还有表格方式。那个 PDF 那个还好，反正它就是转码转成 TXT。但是如果你是用表格的话，你可能这个一转码就乱了。我曾经有一次人家回复我的时候，我一看，我的 resume 怎么那么乱？后来我想想，我是用表格方式来写的，这就是为什么要用表格方式的原因。然后呢，而且这里还有一点，就是说你在像 career builder 那上面，它让你贴 resume 的时候，它可以让你贴很多种格式，Word、Excel。然后后来我发现这个问题以后，我每次在这类网站上贴，我都直接把它用 TXT 格式、文本格式直接复制上去，然后我直接看一下它这个格式哪里对不对，换行啊什么东西，把这个东西给整理了一遍，感觉看着不错了，这样才能上去。这样的话，每次我给人家发的时候，实际上发的是 TXT 格式，人家收到那个邮件的时候，也会看着心情舒畅些。然后，但这里而且还有一个细节不是大家注意的。它这下面它会把你的 content information 放上去的。我们在这类网站，像 Career 的这类网站上注册的时候，它会向你要求你的自己的一些基本信息，比如说姓名、住址、什么电话、email，它会让你填你的那个就是 employment history， 让你填你的 education experience。就是你那些学校，好像有的人，我知道有的人他在填的时候，他把那些东西就直接空着了。反正我 resume 上有，我填它干嘛？人家看我 resume 就行了嘛。但实际上不是这个事儿，因为就这个信件呢，employer收到这个信件，他们会选他们是可以自己选我在收到邮件里面，你要显示我的什么？要显示他的 education， 显示他什么？如果你不写的话，就他这个 employer 收到邮件里面，他这几个地方都是空的，也就是说，比如说你是个 employer， 你要换工作了，结果今天收到有人申请你的工作名字是这个，电话不知道，这个 education 不知道，是其他的啥不知道，全是空的。到后面不知道 cover letter 这个 resume 这个，那如果你要是咋说，就是如果你没有时间的话，比如说你就不想去看 resume 里面，在 resume 里面自己找这个信息到底啥，因为他只是他主要是想看前面这些，比如说有人要看地址地址离我家很近，要看那个其他的工作信息，跟我很 match，他有时候看前面，他不是看你后面 resume。所以说这一点就说明，在这一类非外链类求职网站弄的时候，大家不要图省事，直接把你的 resume 放上去。当然前面那些基本信息，你的 profile 那个一定要仔仔细细的填好。因为你并不知道他那个 employer 他收到后到底是什么样子，所以这点是很重要的一个教训。
现在剩下这几个，我给大家介绍几种比较常见的非外链式，就是非外链式网站。后面这几个全部都是非外链式的，所以说它是可以，就刚才我说的那些是完全可以应用到这上面。首先第一种是猎头类的，大家知道有一些，首先猎头我相信大家应该都知，大家应该比较清楚，但是我还是说一下吧。猎头就是专门帮助人找工作那些，大家有时候在 email 里面收到一封邮件，上面写我是那个什么是 recruiter， 什么是 recruiter， 我是哪个，我们这有个工作，你要不要弄？你要弄的话，就是 resume 给我发过去，这种全部都是猎头。然后你把你的简历抛到这些网站上后，人家在你搜工作的同时，这些猎头还会在搜这个 resume， 猎头会搜 resume 这个人是啥，然后感觉这可以，然后把这个 email 贴下来，把那个邮件给发过去，这是猎头们的工作方式。他们一天要联系很多个，但也会打很多个电话。你平常接到电话说我是接到电话说我是 recruiter， 都是从那些网站上面搞出来的。然后这种是猎头类，但是呢，我要说一声，就有人说猎头类好像不是很靠谱。我跟说实话，我知道很多人都是通过猎头找到工作的。我有很多同学在密西根，在底特律那片，那边100%都是通过猎头类，因为那边也只有猎头类工作，所以100%都是通过猎头类的。休斯顿这边也有，我也有同学是通过这个。大家有时候会发现，这个猎头类的工作很多都是 contract 的，我不管6个月、1年的。但是的话，这个就是有人看到 contract 的，那我不投了。其实有时候不是这样的。我给大家举个例子，底特律那边就是密西根那边的 contract 工作，是你一般就1年嘛，1年弄完后就再续，1年弄完后再续，从头一直续到你老死。这是底特律那边的 contract 工作。然后休斯顿这边的 contract 工作，这更有意思，因为我知道好多人都是这样的。有的公司他说6个月 contract， 好，他在那干。干得比较好，第3个月说，你做不错，转正得了，我直接给你包一了。这休斯顿这边我知道很多人都是这样弄，但是现在这个经济形势下会不会这样，我不太清楚啊。但是这边确实很多有人弄，尤其是当大家如果时间还比较久 ，OPT 还有很多个月的时候，可以去试验一下这个。一方面给你增长工作经验，另一方面你并不知道他后面他到底会不会给你实现 H1B。因为我这边也有朋友他就是做的是 contract 的工作。但这看出来是2年还是3年，所以说最后的话，人家说行，给你申请权利，这都没什么问题的。然后呢，人家这个猎头们，他的收费方式是，要么是从公司那边他收取一点费用，要么是从你的工资里面扣一点费用。这个扣的这个比重有多少，这个就看猎头了。但是我知道有很坑的，像我上次有个人跟我说，有个猎头，他原本是40小时，40刀每小时。最后猎头扣了一下，拿到手里面只剩14刀每小时，所以说这是比较坑的那种方式。然后我在这里面举了4个例子，这4个是我知道的，就是我知道的全美，也不是全美，就整个北美比较大的4个猎头，非常大的，像 Avantech、Sabaton 这些都比较大的。然后呢，你在弄的时候，它的关键词就是那4个关键词，什么 staffing 什么 workforce 什么 consulting 这个关键词，有时候你一看到这个关键词，你就应该明白这肯定是猎头的。然后我之前曾经就来休斯顿后，我曾经尝试过这种方式，就是我想去找些猎头，然后我在 Google Map 上我把这个 staffing 这个关键词，就是如果你一搜你就知道，你在 Google Map 上把 staffing 关键词放进去，你一搜，然后你看到的所有红点全部都是猎头公司，这红点几乎是密密麻麻，各个地方都有。然后我当时曾经试着就找挂号的时候，曾经试着去一个拜访一些猎头公司。当我把休兰的猎头公司拜访完后，天已经黑了，因为实在太多了。但是其实我不是很建议利用整套的方式。但是这猎头确实是一个资源，而且呢，还有一点就是你练面试的时候，就是我非常建议大家用猎头来练面试。这个有一点就是怎么说呢？猎头这些东西，他有时候你在搜到他的公司嘛。然后他们会有电话，他不一定会给你打电话，但是有时候你要练面试，你可以给他打过去，你就给他打过去，你就介绍我是那个谁，我是要找什么工作了，我想弄什么。说实话，现在就是找加拿大的工作的时候，我就在尝试用这种方式，非常有趣。找加拿大猎头公司，找那个 office， 找电话，我一看确实有那个职位，然后我还没有，我先在电脑上把 email 给他送过去，把 resume 送过去。
过1个小时就直接电话打过去啊，我是在美国这边，然后我可能要找你们那边工作啊，我的背景是什么，我是什么，就是说，就是因为什么呢？就是我发现大家尤其搬过来找工作的时候，大家老是会有这种经历。第一个经历是你那个摸索期，你可能2、3个月都没有一次面试，一个电话都没接到。然后到3、4个月之后，你简历你好像明白怎么写了，然后你投你好像也明白怎么投了，然后开始接到一些电话，但是呢，他接到电话的时候，你自己比较紧张，你有时候实话也说不出来。然后的话，用这种猎头公司就是一种非常好的锻炼面试的一种方式。哪怕就是你现在还没有接到任何电话，你还没有任何面试，你都可以现在就开始找一些 staffing company，然后直接把电话打过去啊，什么说一什么。然后呢，他这个东西就是怎么说呢？包括有的时候人家给你发这些邮件，那些就是猎头嘛。大家建议大家搞一个 Excel 表格，把发的邮件这些猎头全给整理起来。我当时整理了一些2013年的下半年给我发消息的一些猎头，然后我整理出了350多个，然后就350个 email， 然后后面每个月的时候我都会给这些东西群发了，然后我说我要找工作，这样的话就增加面试几率非常大，因为可能有的猎头他现在没有工作，他可能过1个月就有工作，所以这是个非常大的资源，大家一定要仔细利用。然后下一个地方，为什么我在这里面我专门插入了这个地方呢？因为我想让大家比较一下，做一个比较。一个是外链式，一个非外链式。我拿2个非常典型的两个网站来做比较，一个是Indeed的，一个是 Career Builder。然后大家看这一页上，我贴上去是这两个公司的收费方式。大家看看收费方式有什么特点？首先Indeed，我刚才不是说了，它Indeed上公司的这托工作的公司非常多。首先Indeed上，我自己搜了一下，它这个就是你要是平常想往Indeed上投工作，你其实是免费的。当然，如果你想，但由于它工作太多了，你投工作人家不一定能看到，所以说我们可以通过一种收费方式，就是说我自己来定，我是 employer， 我自己来定，别人click，人家点一下这个东西，他收我2毛钱，2毛钱或3毛钱。那再点一下收个2毛钱、3毛钱，但是呢，人Indeed这个网站把你这个工作机会永远就置顶，应该叫置顶吧，置顶或者置尾，这样你不管就是你是个找工作的人，你不管翻多少页，它这个结果永远是置顶的。这样的话，它可以增加它这个工作在我们眼里面出现的这个次数。这样的话，它有这种收费方式，click 一次你点一次收2毛钱，点一次收2毛钱。而且它这个网站还有一个很好的地方，就是说，如果这个employer觉得我这种方式不太好，我不想弄了，我可以随时终止这个协议，我随时说我不弄了，你可以终止。所以说这样的话就是比较便宜的。然后我们再看这个右边这 Career Builder 的这个收费方式，它这个收费方式非常的简单粗暴。比如说大家都看到了，如果我是 employer， 我想往上面放一个job，收你400多刀。就说而且你必须得先配个400多刀，你才能够往上面放工作。然后你要放2个工作的话，你稍微便宜一点。等到放50个工作的话，可能就更便宜了。这是他这种收费方式。但从这里面大家感觉，你说人家那个公司，你就是嫌疯了才往Career上工作了是吧？但实际上不是这回事。大家看下一页。我把这个Indeed，所以说我把Indeed和 Career Builder 它2个做了一些比较。首先呢，刚才那种收费方式说明一个什么问题？它就决定了一点，它决定了往 Career Builder 上投工作的90%以上的都是猎头公司。为什么呢？我在上面做了一个分析，一方面猎头公司它手里工作很多，我可能一下手里几十个工作都没问题的。我在 Career Builder 上，我一下手搞几十个工作，全部给扣上去。我还能省一点钱，而且这些都是密码嘛，放在一起的。一方面可能省钱。我现在有50个工作和30-40个工作，我要往Indeed上发，我只能单个发，可能会被其他工作都给冲散了。大家看到这个，大家不一定看到那个，都被冲散了。所以说，而且大家知道猎头们他们的工作是怎么说，叫做 time sensitive，就
如果人家可能我这个客户那个公司如果说我限你2个月找到，那他必须也想是吧，让你限2个月内用到。你放到Indeed上，埋没在海量的信息中，我真不知道有多少人会做。只有这种方式，他们要用career builder这种方式。而且这里还有一点，我上面写了，Indeed这上面，你要是点进去的话啊，它会转到你公司网站上，公司的官网上。你要是就是我们投一个工作，然后我们就可能用个5、6分钟甚至10分钟才投完，下一步一会儿点的最后烦死了。所以说这上面这样的话，有人他嫌麻烦，他不会去往这上面的。这样的话流量它每一个单个工作的流量并不是很多，但是career builder不是这样的。刚才我就说了，career builder它这个网站，你要是想投的话，我直接它是点这个 resume， 点成 cover letter， 我只要一 apply 就行了。我投一个工作只要10秒钟、10几秒钟就行了。这样的话就是对我们尤其有些懒人来说，他这样投的话会非常简单。而且career builder它还有手机应用，就是你在手机上可以下载的，比电脑上还要快。我一看这工作感觉可以，点了 apply 的话是3秒钟结束。所以这样的话导致career builder上面它那个单个工作的流量比较大，这样的话比较符合那些猎头们这种在短时间内收集那么多 resume 的一个就可能比较符合他们的这个意识。所以说career builder上非常多都是猎头，大家自己在家里面仔细一看就会知道，任何行业随便一搜就发现各种各样 talent staffing 它都在career builder上面。而且还有一个地方，还有一个我要说一下这个时效性，这个就是我知道很多人他可能忽略了这个事情。就时效性的话，有时候对猎头他们非常重要。我今天扑过去，我今天早上我扑个工作，我很想到下午的时候就说我可能不能回复，这是真的。所以说，但这一点有一点，Indeed上面时效性不是特别强，因为它有的后来我们发现，我们经过就是各种几个月找工作后，我们发现的问题，比如说Indeed上，我搜个工作，然后我以这个 date 排序，它上面会显示这个工作10分钟前发布，这工作1小时前发布，这工作3小时前发布。但是呢，比如说有个工作，他说1小时前发布，但是呢，他的那个实际发布时间并不是1小时前，可能1、2个月之前。这点就很需要。甚至有一次，我试了一下，我一看这个公司就是我同学的公司，然后我点进去，我一看这公司在招人，结果我就给他打电话说，这个你们招人帮我refer一下吧。他说没有啊，3个月前招，现在不招了。这说明是个，所以说后来我猜想可能是这回事。它Indeed里面它有很大的数据库，特别大的数据库。然后它里面有一种我不知道是什么算法，然后每天会把一小部分工作给抛上去。但是这份工作它并不是就是今天发布，它可能是在很久以前发布。但是有时候它再发，一般来说它还是 valid 的，它还是有效的。就有效性没有问题，但是的话，这个时效性不一定长。比如一个工作，我2个月前发布，然后这两个月之后之内人家已经找到人了，然后你现在投，实际上人家已经找到人了，现在已经不需要人了，这样的话相当浪费时间了，所以它会有这个问题。但是career builder不是这么回事，在career builder上发的工作，我说是2分钟前发布，它真的是2分钟前发布。因为什么？因为 employer 他在发布的时候，交学费，然后把这东西全部一填，交 description 什么填一下 ，requirements 一填，然后点个发布，点个 post 那个词，它就直接就给你发布了，就是广告直接就出来了，然后就会直接显示你上面，所以它这个时效性非常强，尤其是对于那种短时间内，你想在2、3个月内找到工作，就2个月或者3个月，就2、3个月时间了，在这种情况用这个career builder非常棒，而且它这个回馈率也会很高的。可能你今天投，你明天就收到电话了。但Indeed上面它回馈率可能不是很高，反正就在公司网站里面，反正就那么大的一个数据库。比如说这个工作投了100多个人，人家那个 HR 人家可能会懒省事啊，反正这工作还在发布了，现在我晚上看见了，过了1个月，说这工作申请差不多了吧，我打开看看。几百个东西，然后他才开始调。所以说你在Indeed上很有可能你发布了之后，然后结果你过了1个月你才收到面试，就是这个原因。但是career builder的话一般特别快，因为今天晚上你弄明天直接收电话，这很正常的。这是第二点。
然后第3点，就是我在这边写的，比如说刚才说了，像推的这种，人家那个收到一个东西，收到一个人家 employer 收到一个 email， 人家看看是这个东西，这个时候就有投了时间的问题。我自己试了一下，最好的方式是从晚上10点到第二天的早上，不要到11点，11点以后不要弄，11点以后人家吃饭去了，到早上11点这段时间投的最好，尤其是最佳时间就是人家上班前的时间，比如8点上班，你6点、8点这样投。因为我上次曾经有一次讲座，我给他们说了一下，然后2、3，然后瞬间有个人都通过这种方式拿到工作了，这点很有用。因为当人家就是8点人家上班的时候，人家早上一进来，这个刚吃完早饭，心情舒畅，一打开电脑，直接就看到你那个你投了简历，就在那一堆 email 的前面，然后他就直接就看到。至于他翻了100个，看到后面人家可能就懒得看了。那后面那些工作有可能昨天下午投了，昨天下午4、5点投了，3、4点、4、5点投了，这样他第二天他看了之后，他就排到后面。也有的 employer 在前面看感兴趣人后，他就不想去看换后面了。所以这点很重要。你在那个下午大约3、4点后，这上面干脆就不要再投了，你就去该健身干什么该什么。到晚上10点一直到第二天早上这段时间，那是最佳时机，把这种那个非外联式投以后，这还有我还要说一个东西，就是在Indeed上，你一个账号，你一个 email， 你只能有一个账，你只能有一个 profile， 你的名字是什么，你的地址是什么，你只有一个 profile。但是在Career上，像这种那种非外联式网站上，你可以有多个 profile。那个 Monster 上也是这回事，你是一个账户，你的邮箱密码都是同一个，但是你抛上去2个简历或者3个简历，然后每个简历对应一个 profile。每个简历它会对应你的姓名什么、地址什么、你什么，这是对于你要是找不同方向工作好的。像我们是机械的，机械有好多方向，每一个方向，比如说我当时找2个方向我去搞2个简历，然后有2个profile，然后这里面有一个小 trick， 就是这个改地址法。这个改地址法就是大家可能在其他讲座里面听说过，就是说，比如我现在想找加州工作。但是我要是写我在休斯顿住，人家不一定会理，人家觉得你这太远了，我要把你给弄过来面试，花费太大，太麻烦了，人家可能不会理。所以这种方式就是你在那边找一个朋友，你把你的地址改成那边的地址。但是这里还有一个问题，比如说人家要跟你面试了，人家给你打电话，喂，你是那个谁谁谁，我说是，他说你现在在哪住，然后你说你是说哪个地址，你并不知道是哪个地址，因为比如说我用休斯顿地址投了50分。我用加州地址又投了50分，今天人家有个人给你打电话来了，这个人有可能是recruiter，有可能是其他的，人家问你，好，你现在在哪里住？我一想，我这是用休斯顿那个投了，还是用那个加州那个投？这个我忘了，我又不能说了。所以说这里有个很有趣的一个地方，改这法怎么改的？刚才大家不是说了，在 Career 上你有2个 profile， 然后你在写的时候，你把你的名字也给改了。你那个 first name， 你给自己起一个英文名，或者你要是有很多个，你起好几个英文名也行。你给自己起个英文名，比如说你的英文名是什么 Emma 什么东西。比如说我在休斯顿这边呢，比如说我用这个中文名写上去。我在加州那边呢，我用英文名写上去。first name 就写个英文名，简历上同样改成个英文名，这样一写，最后你接到电话，他要问那个。他第一句话一定是 Hey is that 谁谁谁，他第一句话一定是那个名字。你要听你说是中文名那我说我现在在休斯顿住这什么？他要一听他怎么说是英文名？他说你是那个谁谁谁什么 Paul 吗？我一听怎么是英文名？他问你，他说行，我现在加州那个地方住，我就可以这样。就改地址法是这样改的，就是因为我在其他很多地方，我也听过人家用这种方式，但是的话，就是他们说那种改地址法，就会出现刚才那个问题，所以用这种方式就可以完全可以避免这个事情。包括你收到 email 也是这样，人家收到 email 说你一看人家称呼，你就知道你下一步你的地址应该写成什么地址了。而且还有一点，这个方不仅仅可以用改地址法来弄，你还可以用那种就是比如说你有很多方向，就你要投很多方向。
我们机械有2个主要方向在那里面。然后的话，我还可以用刚才那个改名字法来投不同方向的这个人。人家一听，比如说我既有这方面的这方向的能力，我有那方面向的能力。人家说第一句话，Hey are you 谁，一听是那个方向。然后他问，还要 introduce yourself， 好，你就用你在那个页面试的时候，你就用这个方向的那个模板来说了。人家换另外一个用另外一种方式模板来说，所以这都是很灵活，大家可以自己这样改的。这可以推荐的。对哈，这个大家说完了，但是我要给大家说的是，那个 Career Builder 这个的话，我这仅仅是举一个例子，这个 Career Builder 它代表所有的外链式网站，所有的，并不仅仅是一个网站。所以说你后面你要看到知道一个网站后，你要先搞明白它到底是哪一类。如果是就是包括刚才我说那个周是什么晚上10点到第2天早上几点，这个它是仅仅是针对外链式网站来说的。对于低等的网站是没有用的，因为那网站反正你什么时候想投都可以投。对，还有一点我忘记说了，对于这种外链式网站，几乎是所有的外链式网站，你在上面它会有一个 resume， 你会自己有个 resume， 所以说你在写的时候，我有个建议就是大家在周日的晚上和周3的晚上，每个周日晚上，每个周3晚上，大家在上面去更新一下，你把之前 resume 全部给删了。然后你再重新破个新的 resume 上去，当然这2个 resume 可能是一样的，但是你一定要重新破上去。这样的话，第2天他们那些猎头们在搜索简历的时候，反正你的 resume 一定会在他们前面，会在他后面。尤其是比如说，如果你要在周5的时候，周5时候你这样弄，那么周6、周日人家已经有很多人加入了 Career Builder，有很多新的 resume 出来了，然后你的 resume 就沉到后面了，人家就不喜欢去看这个东西了，这样的话就很重要。至于为什么周3晚上、周日晚上，这个我的统计得出来，反正因为我每天晚上都试了，这样晚上是最多的，所以这个才不用。周3和周日。然后大家注意下一步，下一个地方是 local websites。大家注意前面这个词是2.2.2什么意思？我这个2.1的意思是2.1是外链式网站，2.2的是非外链式网站。所以说后面反正2.2连接3、4、5都是非外链式网站，大家都可以用刚才我说那个方式，它全部适用于这个。然后这种网站是什么呢？它是那种 local website， 不管你是在这里，不管你休斯顿，你是德州，你还是在加州，你在什么地方，它那里面它都有它 local， 它都有自己的休斯顿网站。现在 Craigslist 它有点像，但是我其实不是很建议那个。像它这种，比如说我在下面举几个例子 ，HoustonJobs.com、Texas Jobs。说什么Work in Texas 这种网站你在其他地方是没有的，你换个纽约或什么的，你这个网站对那些地方是没有用的，你仅仅对休斯顿就有用。而且他 local 的一些人，他好多他还真的就喜欢往这种网站投。所以说你要是换个其他地方，换个加州你就说什么，你就可以搜 California Jobs 叫什么，它的那个搜索方法很简单。在谷歌里面直接点先是 jobs， 然后后面加个城市名，这样就行了。然后你要筛选出那些不是的，然后你找出那些真正是这种 local 的。而且就是美国它城市也很多，而且我发现这个城市不论大小，有的时候哪怕就是一个县，很小的一个城市，它都有一个自己的网站。我相信达莱斯、奥斯汀、三奥中间它也有这种，可能有我没有搜，但是我相信肯定会有专门网站叫什么达莱斯标也好，就是你要是在那边的话，你就可以用这种方式来找。然后还有一种是报纸媒体里面，休斯顿这边的话，就有一些报纸，我最后面这个叫什么，我是什么教，好像叫天主教还是什么教，这是一个报一个大媒体，这个媒体里面它自己也是有那个教材，然后你再可以在那里面找。然后我值得说的话是，这个媒体里面它还有很多招聘会。上次那个上个月吧，这个月他们有一次不是发布了一个招聘会嘛，就好像在NRG Center我记得，那招聘会就是那个组织他们自己办的招聘会，因为它这个媒体也比较大，它可以涉及到公民生活的各个方面，所以它包括招聘会它一起办，所以说那个很重要。所以这种是 local websites， 不管以后你搬到哪里，都可以用这个搜索方法来告诉你们，不管你搬到哪里，都可以用这种方式找你 local 的。但其他城市人家还不知道。
而且这种方式根据刚才那种改地址，你可以把改地址法用到这里。比如说你现在同时要找加州的，就是洛杉矶的那个工作，你去找到洛杉矶 local 的网站，什么 LA jobs 什么就那种，找那种，然后你把你的改完地址的简历过那里，这样的话人家也不知道你人到底在哪里，可能你就在这里，然后再把名字一改，然后你就知道怎么回事了。所以说用这种方式，而且比如说你的目标地有好多城市，你可以找到每一个城市的这种 website， 然后你把地址发这一改，然后你把它拖到每一个地方，这样给他们 local 那个人感觉就是你人真的是在那个地方，你人不在其他地方，因为人家只是通过你上面这个东西来看，所以这是非常关键的。然后第三种，到后面我会讲，它有些行业协会网站里面它是有jobs， 但可能不是特别多。但是我举个例子 ，Revision 这是个石油行业的一个专业网站，而且这个网站它不仅仅是休斯顿的，它是 global 的，你哪怕在英国，哪怕在中国，它这个网站都有效。它里面的信息是完全 global 的。从这个里面，它里面有个我忘记叫 career 还是 job 了，在那里面就可以找到那些东西。当然的话，比如说像生物行业有个网站叫做 BioSpace， 它这个 bio 我不知道大家在座的有没有生物或医学行业，不知道有没有，但是我说的可能会有一些。然后这个网站它有很有意思，就是它总结了很多就是生物行业的一些公司名单，它就在网页上，而且不仅总结这个名单，还把地理位置给标出来了。以前有人向我要过那个生物类的那些很多资料，其实都是从这网站上找下来的，所以它里面资料还挺多的，也包括这种。然后我再说下一个，这方我其实写错了，这不应该叫2.2.4，这应该叫2.3的，因为它这是公司官网，它不应该算到这个对外历史网站里面。公司官网就是我当时刚来休斯顿的时候，我曾经有个思路，我想我找一下这个，我知道是 oil gas 方面休斯顿比较多，我想我找个这公司名单吧，然后我一找多少条呢？3000还是4000多条。然后呢，我当时也没有，我就按字母顺序从头到尾一个一个点到人家官网里面，看看有没有工作，有的话投一下，没有的话关了啊，其实都这样弄，用这种方式搞了，弄2个月时间，什么结果呢？反正一无所获，肯定一无所获。然后呢，它这就是说，如果这个公司比较多的话，比如说你是做商科的，你是就是金融或会计的，结果你跑纽约那边，你想找到纽约那边有多好做。搞这种公司，你看几千条，然后你从第一个开始一个一个这样弄，这样其实是很没有效率的方式。因为一方面你并不知道他这个公司他现在招不招人，另一方面可能现在不招，明天就招了，但是明天你肯定不会把今天这个全部查看一遍了，所以这样不是特别有效率。但是仅仅在一种情况下有用，就是说你现在做这个行业，包括你现在做这个工作，他的公司就那么几个，不是特别多。就那10几个，在10几个到100多个，但其他地方都没有。而且你在其他地方搜工作的时候，它工作机会很少，可能是个位数，就10位数个位数。在这种情况下，你才可以用这个。比如说刚才王说的生物类，它就属于这种。我当时我把德州生物类的公司给总结了一下，它总共也不是特别多，就几十个，好像没到100个。生物类的公司一堆，医药类公司一堆。然后就是包括这医疗仪器公司就一堆，在这种情况你才可以用这种方式，然后一个网站打开，然后一个网站里看有没有，它里面有个叫做 Job Alerts， 它就是说，如果它出新的工作，它会音乐给你，你把那个东西给填上，然后它就叫 Job Alerts， 然后有新工作的话你就能收到。当然的话可能会刷屏的话，你打开看，有像一大堆别的东西，那就不会这样子。所以这种方式我不是特别的推荐。我在这边举一个例子，一个是Revision里面，这Revision里面你可以通过就是你可以以州方式来查，每个州它都有当地那个 oil gas company。再比如说后面那个叫做 oil dex， 它实际上是个公司，但是好像是个咨询公司，但是它里面真的也存在了这些协会或者这些公司的名单。大家可以用这种方式，但其实我不是很建议。
特定专业的求职网站，比如说有的人是，这点对 IT 的非常有体有效。有的人搞 IT 的 ，IT 它有完全自己的一套网站系统，也不能这样说，就 IT 的求职网站，它有那比较特定的几个。然后你在其他网站里面，就你要找 IT 的东西，你在其他网站里面你可能搜不到什么东西，但你在这些网站里面，你能搜到这些东西，所以它这个是比较特定的。包括刚才我给你们说的BioSpace， 它里面那些网站全部都是那个生物行业的，它没有其他行业，没有engineer的行业的，所以这样的话就会比较系统化，比较有针对性。再比如说我刚才说了那个像Dice 这个网站，它是一个非常典型的，就非常典型的非外链式网站。你投的话非常简单，只点一个 submit 就行了，就直接送过去了，非常简单。工作也不是特别少，也还可以。有的时候你要是看到啊，你感觉不想精投了，你只想粗投的话，你就可以直接用那个简历来弄了。除非你是想精投，你再改放进去，那种非常方便。但是Dice和刚才我举个例子，engineerjobs.com， 像这种网站里面它只有engineer，它没有其他行业。所以你要是，而且因为我并不是商科的，你们进入会计的，好像也有专门的这种网站。你们搜的方式就是直接把你的关键词放进去，后面直接弄 jobs， 然后后面再加 websites， 直接弄这种，这样的话效率就非常高。然后但是有注意，后面我写了几个注意事项，就是刚才我说了那么多网站呢，他们每一个网站它存在都是有理由的，它有可能会有一些其他的一些优势。比如说我举个例子。今天jobs.com 那里面你可以查到所有人的 resume 是免费的，你就是那里面放进去所有 resume 就能查到。我当时过来的时候，在我当时会写简历的时候，我偶然间知道这个事情，然后当时我连简历怎么改都不知道，然后我就看这个今天jobs.com， 我看到很多印度人的简历，我看完后我觉得这个人家不给我面试好像是对的。你看那帮印度人，这个一个简历写的太他妈牛逼了！你这有的人他刚毕业就敢说7年经验，这倒不说。你说他那个句子一看就是很 professional 的，就是我一看就说这真是个大神。但实际上一看他就是跟我一样的毕业生，但他那个句子我一看就是大神。我在读我自己的句子，我一看这简直跟幼儿园水平写了。所以就从那个时候开始，我才想起来，我才想起来就是想出一个办法去改简历了。然后就是你在写简历的时候，那是一个非常好的资源，你可以以那个职位，就是那个以方向为定，它上面有什么 mechanical、environmental、什么 CS 的、什么生物的、什么 civil 的，它分类的。然后你点到哪个类，你是 civil 的，你点到 civil 类的，你点进去，它里面就会有所有的 civil 简历，而且每天更新将近10几个来的，你永远不用担心你看不完。然后你打开看哪些简历感觉写的比较好的，然后包括那个连句子什么写的比较好的，你把摘抄下来，然后你自己用，这都可以的。这就是尤其是印度人简历，我就说起来，你大家可以看看那印度人简历写的简直太牛逼了，我看的话，我真觉得都魔外那种。然后还有一个地方，再比如说，就是大家都知道 Glassdoor 里面是可以查工资，其实 Glassdoor 这个网站呢，它实际上应该算是一个综合类的。因为 Glassdoor 这个网站，你也可以去投工资，可以投jobs。然后，但是呢，它主要关系就是查工资。你要是 salary negotiation 的时候，大家进去看人家的 salary 到底是多少。所以这是重要的。然后还有一个地方，我就是本来我不想加这个事情的，但是我想到可能明年还会有人需要没抽到，所以说我想我还是加上这个。就是刚才有的人比如说明年要是有谁H1没抽到的话，你想去找加拿大的，或者想找澳大利亚什么其他地方的工作，然后的话，但是有的时候就是，但是如果大家今天听的话，大家应该知道怎么找那些地方的网站。但是这里我给大家说一个思路，有些网站像那个Indeed呀，像那个什么 Monster 呀这些网站，它其实怎么说呢？它其实是 global 的，你可以在这里，你可以在美国找。你要是回国也可以找，像什么马来西亚、新加坡、澳洲，他们也都可以找。搜索方式就是把这个网站名先写上去，后面直接跟上那个国家名，然后你就能看到了。如果你仔细看的话，你就会发现它其实变的仅仅是个后缀名而已。比如说 Career 的
它那个美国的后面是 com， 加拿大那边就是 ca， 就把那个 com 变成 ca， 然后就变成加拿大那边的 contributor 了。再比如说第二个，像 monster 本来是 com， 然后后面加个 uk 两个词，就是两个字母，加 uk 的话，它就变成加英国那边了。你要是那样点进去的话，你的账户还是你的账户，你的 resume 仍然是你的 resume， 但是的话，你搜的所有工作全部都是它一个特定国家的、特定地区的。如果大家有其他国家的什么英国、什么澳大利亚、新西兰的同学的话，大家欢迎大家把这个告诉他们，就是这东西完全不漏过。再比如说音地的前面那个3个 W 变成 CN， 改成 CN， 就是中国的。我上次我曾经试了一下机械的我那些职位，我搜美国是一下搜的是25000多条，搜中国的话是75000多条，比这边要稍微多一些。就是而且音地的在这方面也是有用，就是说你用音地的搜国内职位的时候，你点开就是国内那些公司的地方，什么机械厂招工，直接点的就那些地方，你不会点到什么511jobs那些地方。所以说这点的话对搜国内公司的话非常有用。再比如说最后一个，我就举个例子，把前面那个3个 W 改成 AU Australia 嘛，改成 AU， 这样一改，就它就是澳洲的。你要是你在里面怎么搜地区是澳洲那些州的地区，你搜工作也都是出来全是那些什么悉尼啊、堪培拉，全都是那些东西。所以这点很重要。然后还有一点我没有写上去，就是刚才我说不是外列式和非外列式的网站嘛，有的时候它这两者之间是没有一个界限的。就是说它有的很多网站它是两个都做的。有一个非常明显的例子就是那个 Monster 的话，就是说你要是你在用上去的话，你用 Monster 那个平台投工作，当然可以，你投进去你一投，人家就会给人家employer发个邮件啊，我这个有人投你了，这当然可以。但是 Monster 上人家公司还可以直接把你链接放进去。比如说我在一点，我点一个我点个 apply， 然后他就直接给你转到那个公司网站去了。所以这个 Monster 它是两者均具备的。但是其实现在很多的网站也是，比如说音地的话，其实你单可以在音地上面投，很简单。人家有个小公司，连公司网站都没有，你在音地上找，当然很简单。上面说你直接点个 apply 啊，然后他说你的简历会被发送到哪个邮件，你点 apply 就行了，就叫做 easy apply， 就音地上就有这个。所以这个OK， 来吧，给大家5分钟 break。剩下的页数不是很多，但是其实内容也不少。我来说一下，下面我说一下那个 career fair 这个东西。其实的话，这个的话，我不认为在美国这个有多大的重要，但是这个还是很重要的资源。首先我说一下这个学校招聘会，这有两种可能。第一种可能是你就是那个学校的，然后你参加你们本校的招聘会，这个肯定大家一年有2次，然后这个大家一定要把这个机会抓住。然后这里有一点就是，凡是参加招聘会那个简历，那个简历是有个要求。你在平常投工作时那个简历，你按照你自己想象来写就行。那个 objective 那一项，那么我认为你要是觉得那个后面内容太多，你把它省掉也可以，用 qualification 代替，这个你不是说过，那都可以。但是 career fair 的时候这个简历是一定要把那个 objective 写上去的。然后写个 objective， 然后后面写个我那个 seek 什么 position， 然后因什么 company， 把那个 company 那个公司名字提前查好，然后到时候你在递人家简历的时候，你上面就写着，说我这是 Halliburton 的，我这是不是就直接写的这个我这个 objective 上就直接写 Halliburton， 这样给他，这样比较好。这是第一点。第二点是我要说那个 cover letter， 因为这个我试过，相信我还可以。你在递简历的时候，同时把 cover letter 也给递上去了。然后你知道，这两个东西其实是相当于是一起的。你这个简历上写的那个公司名字，你 cover letter 上也写的那个公司名字。然后这样的话，你给人家那个 HR 那边，就给人家那边的影响就会好一点。然后关于这个 career fair 和后面那个具体怎么弄，这个不是我直接讲的，因为这个你们大学里面都已经对这种培训的差不多了，大家都知道。我今天我讲的主要就是如何去找这些东西。然后呢，本校招聘会，而且还
还有一点就是，好像每个学校里面大家都有一个自己的账号，有一个 career service 的账号。然后你要是光在上面投，可能还不管用。你还要下后在你的那下在你的账号里面找那公司只有投。所以这点对，如果你是本校学生的话，这就是个优势。但是的话，如果你是外校学生，你要去参加外校 career fair 的话，这个就是个劣势了。所以说这点我曾经试过。纽约州我以前纽约州的，我纽约州我参加过什么康奈尔呀、哥大呀、什么纽约大学啊、什么巴克鲁，我参加过很多。这边的话我也参加过，反正这边你能想到的那些 UT 什么，还有 UH、Rice 这些，我都参加了遍。它这个都有，就尤其这边都有这个问题。你在那个塔木或你在那个 UT 那边，它即使你先不说你进去不进去的问题，即使你进去了。人家一看啊，你是外校，那你在用学生证号投吧，你没学生证号，那这个用处也不是很大。但是呢，这个有一点就是，你收集人家那个名片，那个名片其实很有用的。然后我后面会讲到名片会告诉你其他什么信息。首先，那个名片呢，这我要说的是，就是那个名片是你发那个thank you letter的用的。你回去后，你签完career fair后，你回去后发一个thank you letter。先把那个名片前面从姓名到最后邮箱全部抄下来，这是那个引头，然后下面把你的那个今天就是你们学校里面给大家培训的，今天讲了些啥，今天我们聊了些啥，我自己有什么雄心壮志，我自己能给你做些啥，把这个都弄上去，最后数一下名，如果你前面把人家那个名片那些名字给写上去吧，这样的话效果要比直接写个嗨什么什么，这样效果要好很多，因为这个我是经过自己验证的，所以那个名片很重要。而且你在以后的话，你要以后过个1-2个月，你还想去投那个公司，发现那个公司有职位了，你还想去弄的时候，你在这种时候，你想去套词的话，这个也是很好的。然后我现在关键我要讲的是外校招聘会，就是大家去外校招聘会有一个最大的一个难点，就是如何进去，没错吧？然后其实这个地方其实的话就怎么说呢？我给大家讲一些故事吧。就是以前参加纽约州一些地方的career fair，如果我里面认识有同学，人家给我借个卡，这个当然最好，但这也是最简单的办法。如果不认识同学，然后我们当时5个人开到那个地方，好像叫 RPI 还是什么学校，然后进去先停好车，几个人到那个人家career fair那个地址，那个一般是个会场或者什么。第一步观察地形，观察哪个地形呢？就是说，首先这个通道是什么样子的，人是怎么这个那个会场里边入口是什么样子？第一有几个入口，是只有这一个，还是有侧门，还是后面还有？因为什么呢？有的这种会场啊，它只有一个入口，但是它有好几个出口。就是说你从这里入口，它出口可能几个地方都有，但那几个出口你是只能出不能进的。所以说这个时候，如果它那个是玻璃门的话，我在这边我们用过，很有意思。是玻璃门的话，你就可以在外面敲门，让人家里面可以放你进去，这个没什么问题的。然后不是，如果假设只有一个入口，好，首先观察地形，它这个东西到底是直着的还是这样拐弯的？如果是拐弯的话，这是第一条。第二条，它那个签到处设在什么地方？我经常看到，就是我举个例子，我上次有一次我看到那个地方，它那个签到处就设在拐弯那个地方。这边是一个走廊，这边拐个弯过去，签到处就设在那个位置。然后每个学生过去啊，卡给人家一看，行，等着人家给你材料一发，然后进去了。然后如果是这种情况，如果这种情况的话，你进去要稍微容易一些，因为很简单，就是比如说你有5个人，你千万不要5个人一起进去，人家路上会有人查岗的，请问出示你的学生卡，人家会有人查岗，绝对不能那样子，可以一个一个进去。然后看到这边几个人，你要是个子低的话，像我这种人，个子比较低的话，就是你看到几个大高个，跟他们后腿弄就行了。这个人在查着人家学生 ID， 人家就把人家身体当掩护，直接进去就行了。但是呢，我不是在教他，我也没写到，就是说，如果你真的想去弄到很多资源的话，你有的时候有这种方式也还真的挺有效的。然后在走的时候要注意，一定要就是你心态一定要好。就是说，我现在是在蹭别人career fair的，我
我现在这个我就认为我就是这个学校的学生，人家看你的表情，因为人家那边人就怎么说，有时候你表情出卖你的心理，你心里会千万不要那个害怕，就说我老师就是这学校的学生，我就这样进去了，我比人家还开思路，这样的话人家就不会看这个人怎么有蹊跷，人家过来问你，就不会有这种事情。所以说你要是如果，而且你千万不要到中看到人家又害怕又回去，千万不要那样子，那样人家一看就知道有问题。然后的话而且这个时间段还有个时间段的问题，比如说这个小时在那查找是这个人，下个小时在那查找可能是另外一个人。这个为什么我知道？因为这个比如说我曾经在人家那边逗留3个小时观察这个东西，就是说他仔细看哪个人，他是这个人刚才没见过，然后找到几个人，这是第一条。第二条，刚才说这个时间点，他凯瑞菲尔一般是10点到上午10点到下午3点到下午2点，他是在中午这个时间。那么中午这个时间他有个饭岗和吃饭这个时间，然后那个时间是个松懈期。你过去，你毕竟10点过去了，你10点过去，人家刚开始工作，人家肯定查了严了。你再快12点，人家快要去吃饭了，那时候过去，这样都没有问题。总之，这个我只是提供一个思路，至于到底怎么操作，还是看大家的。但是你要是想找个办法，肯定能找个办法。几乎参加了很多个，几乎没有失手过，不管什么样的地形都可以的。我这不是在讲大家坏，但就是确实是一个资源。然后在外校的时候，你进去了，上面人家要是不问的话，就人家不问你是哪个学校，你就不要说哪个学校了。人家说你 introduce yourself， 我就说我是那个什么专业，我什么时候毕业，我现在怎么这样就行了。人家把简历放人家手里都可以的。当然的话，事实上这个就是尤其德州这边，其他州还好，纽约州这边还好，德州这边其实回收率不是特别高，因为我刚才不是说了嘛，你要有账号投的话才有用。但是呢，这样也有一些好处，一方面就是训练你的面试这些能力，另一方面拿到名片以后，那个 work 就可以用了。拿到名片的话，知道名字你就知道这个印了，然后就可以往上加了，加什么的都可以了。对，我这整个过程中我一直没有说LinkedIn的这个东西，但是事实上LinkedIn是很牛逼的一个网页，但它只是一个工具，我这所有的东西你都可以把LinkedIn的东西全部混合进去，因为很多人都可以用LinkedIn来进行啊。我先说一下，然后另外我再说一个，就是怎么查找这个其他学校的，比如其他学校可对，以前经常有人问我这个问题，我今天大概说一下，进入学校主页我就是进入学校主页，学校主页里面上面有个搜索栏，一般是在右上角，我也不知道左上角右上角，在里面有2种搜索方式，直接搜 career fair， 当然这样也可以，但是不一定每次成功，因为它这每个学校它这个叫法不一样，有的人叫 job fair， 有人叫做 job expo， 所以那样的话你不一定查到。而且有的地方它每个学院都有一个 career fair， 像那个塔木一样，非常牛逼，每个学院有它自己的 fair。然后呢，这我给大家说一种非常通用的方式。然后通用方式什么呢？就是在上面搜 career service， 为什么呢？因为每一个大学，它不管那个 fair 是career fair 是怎么叫法，但是那个 career service 都是一个叫法。我还没有见过任何一个大学里面，我很少见过任何一个大学里头，它的 career service 叫另外一个叫法。直接搜 career service， 进入 career service 的网站，然后它那是个大网站。里面会有各种各样的材料，如何写简历，如何搞面试什么。然后你一般我忘是左边栏还是右边栏？因为在左边栏里面，在左边栏里面找那个 events 这个东西，找 events， 然后下面就会有各种各样的 seminar， 然后下面就有那个job fair。我们现在这个时间，9月份的马上就来，在现在8月份，然后在现在时间应该就能搜到，然后它就能告诉你分专业的，你工程类的是什么时候是什么地点，其他什么专业什么地点。然后德州这边有几个学校，我觉得都还算是就特别有节操的。为什么？我们德州这边很多学校都把公司名单给放上去了，像塔木、UTLC、休斯顿大学、Rice， 它都会把公司名单放上去，就是什么 participation organizations， 这你就可以查到这所有的公司名单。像塔木和那个 UTLC 有个300-400个吧，我不知道。然后当时300-400个，不知道现在多不多。然后这样的话，你就可以在准备简历的时候，就比如说有针对性那样准备，然后那样的话就可以
以过去。然后我再说另外这个要稍微靠谱些，这个是社会招聘会。然后社会招聘会一般是哪种呢？第一个是那个政府搞的。休斯顿有一个政府好，我不知道是不是劳动局的，叫做什么 Workforce 休斯顿，就是叫 Workforce， 好像是它是政府弄的，它那里面会搞一些费用。然后呢，很多专业组织，刚才我说那 Biospace， 它有时候会搞一些费用，包括刚才那个 Rigazone， 我也不知道这个叫 Rigazone， 那里面也会搞这个特别费用。我们经常搞的那些这个 Oil and Gas 特别费用，全部都是Rigazone里面。当然我往群里面发的时候，我直接发的是那个最终那个地址，我并没有发那个Rigazone的地址。但是全是从这个Rigazone里面过来的，这是专业组织。那第三个是教 Ministry， 然后等会我要仔细讲这个东西，我现在不说了。然后还有一个教会，因为我在群里面发的时候，你也能看到好多的 church， 好多的教会，这些都有这些东西。然后呢，它那个，然后而且有时候就是说有时候找名单，这个搜索方法，这个东西搜索方法要用那个什么，用那个。对，就刚才那三种方法，其中两种，一个是那个，其实不是联系法，是说联系法剩下后的那两个。一方面搜的时候，直接搜这个城市名 Houston， 先搜 Houston， 后面写个 Fair， 我不能写 Fair， 写 Fair 你搞成那个什么会员了，写 Career Fair， 就是那个教 Fair 什么东西，然后搜出来会看到一大堆，是吧？但是这一大堆它不一定是。就是说，比如说我现在在谷歌里面，我这样搜了 Houston 教务费，然后我看到一大堆很多网站，乱七八糟的网站，然后都是各种各样的教务费的通知。但是的话，它不一定是最近的，因为你也不知道是不是最近的。好，现在然后紧接着这是便利法，把每一个前面找个10页，不用10页，7、8页就行了，找个7、8页，把每个网站给点开，这个便利法，然后紧接着开始筛选，然后开始用刚才那个就是一点击面法，从这个源开始，从这个信息开始往上找信息，点进每一个里面，它肯定都是一个教务费的通知，可能是去年的，可能是已经过了，也可能是6个月以后的。点进每一个通知，然后用那个一点击面法去找，你这个教务费的到底是谁办的？是政府办的，还是那个什么时候办的？还是刚才说那个什么 Houston 和那个天主教的那个网站办的？找出这个，把这个收集起来，然后紧接着看你这个组织这年办了这几个career fair，下个career fair是什么时候？然后往那个 Excel 里面把时间地点给列出来，然后这个才能玩。一定要把这个源头找到这个源头，找到找到下一次这个career fair的时间，然后把这个东西列出来，然后把这个选项码关闭了，然后再看下一个看下个career fair。谁办的啊？哪个组织办的？什么时候啊？再这样弄，它中间可能会有很多重复了，但是它总共就那么多。我当时来休斯顿的时候，我是6月份的时候，6月份当时摸索出这套方式，然后找那个career fair的，然后我还给当时我在休斯顿的几个小伙伴们找这些fair，当时找从6、7、8、9 3个月。找到了将近100个career fair都在休斯顿这边进行的。它组织就是办的组织就是那几个组织，就不到10个组织，但这不到10个组织能够连出来出将近100多个career fair，全运营啊全部在那里面。所以说就是找这个时候用刚才那一点击面法是非常有用的方式。然后大家就是大家注意一个问题，就是说。这些东西你把它搜集起来后，你就放掉了，就不要丢了它了。你可能下个月的时候，你以后再去找费的时候，你都可以通过这种方式来找。然后你包括很多，有时候发现很多费全部都来自这些，根本都不用再重新去搜。就是刚才你说的枚举法，用枚举法搜到那个东西，你只要做一次就够，只用做一次就够。然后剩下的东西全部都是从那一次中总结东西。中编出来的，包括不管找什么信息，就是怎么说呢，枚举法要一次，剩下都用那个后面什么追根溯源法去弄一下。对，刚才我说这个费尔兹语，我刚才我只说了这个如何找，我并没有说你在career fair上面如何做，
做，因为一方面这个今天时间关系，那是个很深的东西；另一方面，从学校或者从其他地方都能找到答案。然后现在我说的这个问题资源一个关键一点，就是这个有个东西叫做 Java Ministry， 好像很多人没有听说过这个概念。今天我再给大家介绍一下什么玩意儿，它是那种专门给社会人员，不是学校人员，专门给社会人员培训和找工作的这个 NGO 组织，所有活动全部是免费的。我以前听过好几个，有的就是在图书馆空上举行的，有的是在教会举行的。但是他们那边讲的那玩意儿，后来我发现个问题，就是社会上这个讲东西和学校讲的东西其实是不一样的。我当时我不知道为什么，后来我一想，从学校这些东西，学校可能所有的讲的是那些老师们，他们有的人不是有专业行业经验的，但社会上的这些人，他们讲的很多都有行业经验的，他们有好多人都是在里面摸爬滚打好多年的，他们给你说那些东西，这个比较重要。我给大家举个例子，我在上面写的很清楚，有个网站叫做什么 Texas HR Policy Transition 这个 group， 每周三晚上就在8号西边，我不到 KT 那个地方，叫什么美国drive， 在那个地方每周三晚上聚会。每次聚会的话，它有一个主题，就是一个找工作一个主题，要么找面试，要么讲那个简历一个主题，人家那样一讲，然后2个小时讲，剩下1个小时全部是我们那边时间，但又有免费咖啡可以弄得到服。我那个大家看我每周日的晚上，一般都周日晚上，我会给大家发一个东西，那个东西这个星期的活动类似它，那个东西其实并不是我自己总结的，那个东西是他们这个 Java Ministry 发的。你在那边参加一次，然后你把你的邮箱给写到他们这个类型上，他们的教会有一个专门的人，他是认识这个整个这个修正 Java Ministry 的这些东西，他和那些人联系，那些人把活动汇报给他，让他发给我们所有的 member。现在好像我们这个组织 member 有将近1000个人了左右。然后这个叫做 Texas HR Policy Transition。这个我刚才在群里面发的那个 PPT 并不是最终 PPT， 我回去后我还要自己再稍微修改一下。所以说我到时候我会把那个链接提到这里，休斯顿所有的这种历史名单我都会给大家。到时候那个 PPT 才是真正的。然后呢，还有一个我举例子，那个 GIS 实际上啥意思？就是那个叫做 Job Search 101，它也是一个就是NGO组织。一般来说，我好像是去哪了？靠近中国城吧。一般是每周2和每周4的晚上，在那边会有这种培训。你过去，一方面跟那帮人家聊天，另一方面有一个讲师，他会给你讲特别细节的，一般就是那几方面啊，简历啊、面试啊什么东西，一般不会讲这细节。尤其是讲面试的时候，他会让你就是组成他们就是组队练，然后我来说，他来说，他告诉你这个东西具体怎么组织。就是说，如果你们有人他没有赶上其他活动，可以去他们那边，因为讲的还是很靠谱的。还有一点我要说的是，刚才他说那个 Texas 的 HR Policy Transition 这个组织，他这个组织就是讲那个 LinkedIn 这一块，是我听过的讲最牛逼的一个。因为 LinkedIn 它实际上是个网站，它的网站里面的每一个 feature、每一个细节怎么用，它都会仔细讲出来。本来 LinkedIn 这个东西，它用了2次课还是3次课才把它讲完，因为这里面东西确实很多，里面的每个东西应该怎么用，如何应该怎么用，可能是怎么用，还有那个给人发信件的时候怎么发，这些东西它全部都涵盖里面了，有个很大的 PPT。然后如果你自己有名片的话，你去那的话，你可以把名片塞到那里面。人家那个好多人就想那个 work 的人，人家会把名片给放那，你能看到里面一个框里面好多名片。你要觉得对哪个人感兴趣的话，你可以把人家名片拿走，这没问题。因为那个框里的名片就是给人放名片给人拿的，那些都是没什么问题。而且每次去有近100个，就是你要 networking 啊，各行各业都有 networking 啊，那是个非常好的一个。所以说，就 LinkedIn 的我没有讲这个，大家可以自己去那里。应该知道怎么找吧？就是我已经把这个名字告诉大家，直接工作就类似。然后下次活动什么时候，大家一看就知道了。好，我现在给大家讲另外一方面，这个 general events，
我平常发的那些活动，那些东西，它其实是有分类的，并不是那些东西，它并不是一类，它分好多类。我先讲讲今天的，就是说它这种网站，你要在那里面，你不仅仅可以找到求日子的，你还可以找到一些其他的一些很有意思的东西，像什么各种各样什么啤酒节、狗展、什么花展、什么这些东西全都在这里面。但是的话，它确实是一个也是一个找求资源的一个东西。我刚才说那个什么那几个叫 Ministry， 还有很多东西其实都是从这些网站里面搜刮出来的。然后在这里面，比如说我给大家举个例子，比如说那个 Meetup， 我当时我给其他人介绍过，但是好像好多人对这个有一些其他的看法，就是好多人居然认为 Meetup 找对象的地方，但实际上我说实话啊，我觉得找对象的地方，你要用个 Meetup 找对象的话也可以，但是找对象的网站有更牛逼的，不用这种 Meetup。所以说 Meetup 如果你只用它用来干那个的话，你就有点怎么说呢？有点那个什么大材小用了吧？就是说它里面 Meetup 怎么搞的？有点像以前豆瓣同城一样，而且它也是global的，加拿大也有，澳大利亚和英国也有，也是global的。然后 Meetup 这个东西的话，里面有很多小组，比如我们喜欢那个我们这帮人喜欢干什么，尤其他们这帮创业的，这里面很多创业的资源，就是创业的资源。他们有些，比如我们后面有人想搞 demo， 想搞路演，我们搞一个很大的一个 Meetup 组织，都好我不知道几百人、几千人。然后我们说每周这个时候，我们几个创业团队在里面做 demo， 然后你说你要参加不要参加，然后你可以点个参加，然后只要你这次点参加，那么下次后他还会通知你，让你到时候你过去参加就行了。里面就是包括各种兴趣小组、hiking 啊、自行车都在里面。那么在这个行业找工作方面，你要找那些就是和你做这些相关的，像不管是你今年 oil gas 这种跟这个相关的小组，然后去找这个，然后而且这是一个非常好的练多语的地方，因为你见到的人全部是美国人，几乎没有华人，全是美国人，而且像他 Meetup 那个地点好多还不是正式的，都是那些就是很非正式的，比如说咖啡馆啊。或者什么bar呀，一般是那种地方，在那些地方，你那种很轻松的那种姿态，就更加networking。而且如果你找那个小组比较有用的话，那今天和你networking的人全都是这个相似经验的，你跟他好好聊聊，然后看要人设，这都可以的。然后我再说这个后面一个，因为第一个叫 Eventbrite， 这个网站呢，他说这个网站也是它也是很牛逼的东西，你可以这里面它会归类的，有 Sense Technology， 有那个什么 social 吧，包括有的那个商店它打折信息，或者什么时候在那打折信息也不会放进去。然后呢，而且在里面你可以通过一些时间，也是通过时间排下序，你看一下哪个东西它有用，你在上面报下名啊，然后你就可以过去了。而且包括有一些大型活动，他想增加宣传，他也会放上去。比如说9月25号，那个硅谷那边要举行一场就是华人高创会、高科技创业那个创业论坛，9月25号、26号2天。他这活动报名就是通过这个Eventbrite报名的。他们想收钱的话，你要想收钱，也可以通过那来收钱的。这样的话，你主办方会拿到一个钱，网站会搜刮去一点钱。然后，而且到底是谁注册的 email 邮箱也会列在上面，他就可以给这些活动们去搞这些 email list， 以后有活动就可以发给你们。所以对组织方也是很好组织活动的方式。所以说，而且我有时候发一些很多活动，很大部分也是来自这 Eventbrite。当然，我发的时候我并不是直接把 Eventbrite 的这个链接发上去，我是直接进官网里面直接把官网的链接发过来。这样可能大家会感觉这都是一个独立的，实际上他们都是来自这Eventbrite一个地方。然后还包括后面那个Eventbrite，这个也是这样子。我最近才发现，也是非常牛逼。大家看最右就是我那个图右下角那个，那些都是 technology 方面，就是engineer方面的一些活动。最下面那个大家注意叫什么B3 build believe breakthrough什么。
可以写 American Leadership Forum。你看那个活动，因为这儿有个组织叫做 OCA Great Houston， 它是整个美国最大的华人组织。那个活动就是他们1年1度的那个 conference， 就在休斯顿，好像是在downtown的一个宾馆里面，那是星期五，那活动非常值得大家去看一下。就是但他这个活动他就是发在这个 event page 里面。如果有的时候因为你直接去找他官网里面看，这个可能性不是很大，因为他会把这活动给剖出来，剖这些9在里面。你要看到这玩意儿，如果你想用那个追根溯源法的话，你就可以看看这个组织是谁搞的 ，OCA 搞的，查一下 OCA 它是什么组织，看着不错，加入 new list， 下次活动还是你的。而且还有一些，我刚才说了，像那个休斯顿 BBS、MIT BBS， 这是上面MIT BBS 这个我不说，那休斯顿 BBS 里面有活动推荐，就活动推荐这一栏，你可以在那里面找，经常就会有一些活动。然后我们互动会活动，我也经常往网站上面发，你要从那里面的话，你就点进去看看他那个组织方是谁，然后就可以看看其他活动。然后下一个是 conference。这跟刚才那个有什么区别呢？就是刚才那个它是有缘的，我看到这个活动它是有个主办方的，但像这个活动它一般是没有主办方，或者说它是有很多组织一起主办，它是那种1年1度的，可能1年1度，可能是半年一次那种活动，像那种什么 NAPE， 它就是可能半年一次的，像那个后面马上就要举行那个 TechFest 2015，它是整个休斯顿 IT 行业一个大盛会。就9月份后面应该会发，像 TechFest 2015就是1年才一次这种活动。像这种活动，包括 OTC 也是，像这种活动，它的搜索方式有一些专门的办法。首先有个网站，我忘写上去了，我要改上。有个网站叫做 Ten Times，我好像给其他同学说过，叫 Ten Times， 它是从那上网你能搜到全是这种大型的 conference。有一些可能要贵一些，但也有一些免费的，也有一些很便宜，就几十块钱那种。像这种大型展会的话，它同一个行业的公司全部都会聚集在那里面。所以你去像 OTC 那样，你过去一次的话，你能接触到好多公司。所以说这种活动，哪怕就1天2天，你要过去的话，也是能收集到很多资源的。而且我大致说一下。它这个搜索这种超大型会展的3个方法。刚才我已经说了，那叫城市优先法，因为 Ten Times 那个东西，你可以搜索整个北美地区的这种大展会。你把那个城市你定到休斯顿，或定到其他地方，你就会搜到下午是什么这个展，那个展是 Oil Gas 里面，它那个分的块很细的，有搞那个什么搞汽油机的，还有搞什么的，它每块都有个展。其实这些好像还有一个。是一个展，都播在里面，这个叫城市优先。然后第一个叫行业优先。刚才我说那个 RigZone 里面，你在 RigZone 里面找events， 里面就会有很多这种大型conference。那不一定在休斯顿，可能在那个上海，也可能在什么伦敦什么地方。找到休斯顿的，你一看价格便宜又便宜，感觉可以了，就可以去参加。但是呢，有的时候可能是在工作日。所以说你可能会找那个周六周日的。然后还有第3个方式，这个很有意思，这个叫地点优先。什么意思呢？大家知道，在参加其他那些大型会展的时候，我们一看它的地点，无非就是那几个地点。第一个是 NRG Center，NRG Center 那个地方很多大型展会都在那。还有第2个是在有什么一个旅馆，在旅馆里面，我就以那个NRG Center 为例。大家在网上进到那个 NRG Center 的那个主页里面，然后 NRG Center 它上面网站上会列出我这个 center 我是个大展会厅，我要去举办很多展会，然后我要收钱，这样运行是吧？它上面会有一个 calendar， 会告诉你哪一天我在举行什么展会。好像我记得每周都有，上次那个狗展，包括那动漫就是 cosplay 展都在那里面。然后你就可以以那个 calendar 来看，这周末是这个展，那周末是那个展，我把它全部弄下来看有什么自己感兴趣的。这个叫地点优先，尤其是对休斯顿这个非常适用。所以说我有的时候我在大致看看有什么行业活动的时候，我还
还能看到一些其他乱七八糟的一些东西，但也很有意思的。比如说上次那个国际瑜伽展啊，国际瑜伽展也是在那里，就从那上面搜出来的。然后这种，然后我再说一个下一个，就行业组织，跟上面，其实我刚才我们已经说过了，包括就用刚才那个用那个追根溯源法的话，就很容易弄。比如说我今天我看到那个今天群里面发布有一个什么有个seminar，我一看这个举行seminar的这个公司叫做 IAOE 是什么玩意我也不知道，搜索一下，然后 IAOE 代表什么国际海洋工程师协会，感觉还不错嘛。然后我再看看它的下各种 events， 下个seminar什么时候，然后我就发现它每个月的第3个星期六，但就是那个时候每个月第2个星期六吧，每个月第2个星期六会在某个图书馆里面举行这种，因为很多行业的人会去，我可以去联合国里面，这都可以的。然后呢，如果你想持续收到他们的活动信息的话，你可以用那个，如果不想花钱入 member 的话，你可以用它那个加入 mail list 的方式。一般在页面的右下角，就是叫什么 subscribe， 我不知道那词叫什么 subscribe 那个词 ，email 就留在那里面，然后下次活动它就会通知你。这样的话，当你这个积累多的话，后面活动都会有。刚才那个好像也有问我一个问题，就这些东西你只是我今天就是我主要说的是这些东西从哪找，我还没有涉及到那个怎么利用它，因为那也是个很深的一个方面。我大致说一下，比如说刚才那个，尤其是这种行业组织这种，它每次活动它都有个主题的，它不是直接让你去玩的，要么是有一个 speaker， 1-2个 speaker 在讲，要么是那个有一个什么 technical 有一个什么东西，反正肯定都有个主题，有个主要人在那讲的。然后去之前先查一下这个人的背景，然后紧接着再查一下这个讲的背景。如果你是 PhD 的话，你可以去看看他的论文什么的。然后在他讲之前，在过去之前，直接就是带着问题过去。然后你到那后，你可以跟那个 speaker 聊，或者最后他不是有 Q&A 时间吗？提问时间，在这个时候你去提一些比较有价值的一些问题，这样的话让其他那些人都注意到。然后这样弄通，然后你再去和他们那个沟通啊，这样效果会好很多。因为我当时去年是我犯了错误，就是因为这是行业组织这玩意，我是从去年8月底我才开始想到去挖掘的，然后一直仅仅挖掘了个4个月，我才挖掘出来那么多。然后当时我犯了错误，就是说我知道这个东西，但当时我并没有充分去利用。所以说从今年1、2月份开始往后，我就开始摸索这应该怎么去利用的问题。名片拿个名片，学校的名片也可以，就 UH 名片也可以，拿名片去之前，然后仔细看一下，先查一下这个内容，查一下背景，然后当到的时候再带着问题去弄，这样的话就效果会非常好。后面的话收到人家名片，跟人家聊了后，你后面回家去求理或者什么的话，这样成功率也会好很多。然后呢，关键就是查找方式。他需要我仔细看了一下，他那些专业行业组织都是以 society 或者 association 这样，都是有这个问题的。所以这个问题你要写上，前面写上你自己想查的那个地方，这个词可以是很细。比如说 drilling engineer，你那个钻井部门它有个专门的协会，就是什么 American Society of Drilling Engineer。比如 CPA 们有个专门的什么，它有个什么叫 Houston CPA Society。就是前面一个关键词，后面写上你那个 association society， 再后面写上城市名，这种也不写城市名也可以。然后最后，如果最后你想知道列表的话，最后写个 list， 写个什么 directory， 写个 list。这里我给大家提供了一个网站，其实这个网站不是很全，但是这个网站确实挺有用的。大家回去后自己看这个网站，就会发现它已经总结修正所有的，不是所有的。它这个总结修正大部分的这种行业网站，行业网站里面，而且各个都有，不管是商图还是搞什么都有。最后我按说这个到这应该已经结束了。按说到这已经结束了，但是我最后还要补充一个事情，就是英文这方面，因为以前好多人问我。第一个事情我要说2点。第一个事情是从人名和公司名推 email， 比如说我今天我读今天 networking 的一个人，
他告诉我他的名字是姓是这个姓，名字是这个名，他告诉我他在那个公司工作，但是我忘记留他 email 了，或者说，比如说我今天用 LinkedIn，我搜索到一个人，这个人姓什么名什么我也知道了，但是的话我 LinkedIn 上发我也没有 content， 我不能发那个 email， 他 LinkedIn 很恶心的，你要交钱，有时候交钱才能发，但是我想去联系他，我又不能通过那个站内信来联系他，所以我想通过 email 联系他，但是我不知道他的 email。反正都是不管哪个公司前面肯定是 QPU， 然后 first name 第一个字母直接跟 last name， 后面再跟上艾特的域名，这种用是最多的，而且我听好像70%的公司都这样用。好，用这种方式的话，你在那个 LinkedIn 上搜到这个人名字的时候，然后你就可以直接用这种方式拼出来人家的 email， 然后如果你实在不知道他的域名他的格式的话，你在套词或者什么时候，你发两个，就用完全两个不同的 email 来发。第一种发这个格式，第二种发那个格式。那最终你怎么知道对不对呢？很简单，如果他没有系统推信，你就知道是对的。就是如果你发过去，过了半天他没有推信过来，没有说什么 fails permanently， 那说明你这肯定碰对了。如果他给你推信了，说你这个东西不存在，那说明你弄错了。但是这个怎么说呢？我还是尽量刚才我给大家说，就是大家尽量参考的会有尽量联合会议这个原因。当你收的名片越多，你知道他的公司那个人的这个组成方式就越多。你看到这一张名片，看到他的公司了，你就知道这公司里面，只要你知道这公司里面的任何一个人，就可以知道这公司任何一个人的 email 了。然后你在 LinkedIn 上，你直接 LinkedIn 上是可以按公司搜的，大家知道。在 LinkedIn 上直接搜那个公司里面搜出来好几十页结果，里面那个任何一个人的 email 你全部都知道了，你就直接往上一拼就行了。然后这个东西我是从前年发现到现在，基本上屡试不爽，就是这个用处很大的。这两种啊，我下面举一个例子，这个例子就比如某个人名是 ABCD， 然后姓是那个EFGH。然后他的 email 就是像这两种 email， 一般就是这样的用的比较多。然后还有很小一部分，它另外一种，就是 first name 后面一个横杠，因为我见过这个，一个横杠，然后一个 last name， 但这种用的很少，所以大家主要还是从人家的名片里面入手，从名片里面来去猜这个公司名，就用这种方式。所以这个东西是要和 LinkedIn 连着用的。先搞明白格式，好，LinkedIn 一搜，好，然后 email 一拼，然后你就套词去吧，就这么简单。我再看下一个东西，它下个问题，刚才那个问题的反问题，你知道他的 email 地址，你怎么知道他的公司名和人名？这是他的反问题，因为我不知道这个大家用的多不多，但是以前还真的有人问，甩给我一个 email， 张哥，这个人是谁，在哪个公司，你能给我查出来？因为可能有的时候。就人家给你发个 email， 然后发过来了，然后里面也没有署名，你说这人叫谁呢？他的背景是什么呢？这都不知道。尤其是有的时候你接受面试的时候，人家说好，我那个时候我给你面试，结果你从这里面，他也没有落款，你也不知道你面试的人是谁，然后你想知道他的背景，就用这种方式。其实很简单，有两种方式。第一种方式把刚才那个东西反推一下，但就是至少你知道他 last name， 至少你知道他的公司名了。然后的话，知道 last name， 对，公司名的话，这一点的话，可能有的时候他写的比较隐晦一些，所以说可能大家还不太清楚。这个时候你把那个后面那个艾特什么.com， 你把那一段直接放谷歌里面搜索，第一个就是搜索出的第一个就是他的公司名，这个。一般是这样，因为我试了好多次，直接一搜，什么.com， 一搜就是他的公司名。然后呢，然后还有一点，但是那种方式不是很好。现在我就跟大家说第二种方式，这个方式很有意思。Gmail 这个玩意儿是很强大一个玩意儿。如果对方是给你留的是个 Gmail 邮箱，那么你在你的 Gmail 里面点个新建邮件，就有新建邮件了，然后你把那个邮箱名。复制到对方的收件箱里，就收件人里面，然后打进去，然后你把鼠标再重新移到那上面。如果只要它是Gmail邮箱，它立马就会显示出这个人的人名，他叫什么什么什么。这是他在Gmail，他的谷歌账户里面前面的first name last name，
然后通过这玩意儿评论的话也可以。它是一个非常好的方式，有一个插件叫做 Report Table， 这是个插件，你用那个谷歌 Chrome 浏览器就可以。你把这个插件弄上去，用刚才那种方式，你把那个人家邮箱，不管是公司邮箱还是什么邮箱，你把邮箱给贴上去，然后鼠标移到那个邮箱上，时候不动，你的那个 Gmail 的右上角自动就会出现那个LinkedIn了。这是个非常有趣的插件。然后包括你想 connect， 你直接在那点 connect 就行了。所以这点非常有趣。就是说后面你要谁用各种邮箱给我发个什么东西，我只要知道他邮箱，我就知道他的所有背景了，是在哪公司工作，在哪上学，这些背景情况全都知道了。然后这里有一点，但这里有一个局限性，就是说它这个是怎么做成的？你那个 LinkedIn 嘛，你一个 LinkedIn 账户，你可以绑定出好几个邮箱，你可以我绑定了3个还是4个。然后但是呢，你知道这个邮箱你不能直接从 LinkedIn 里面从邮箱里面查人名。因为我也试过，我知道他那个邮箱，我直接放 LinkedIn 的搜索栏里面搜，你是搜不到的，是那个 no results 的。但这个情况，但他这玩意确实是内嵌到他这个账户里面的，一个账户内嵌了好几个 email。所以说这种东西，我这种方式仅仅是通过 Gmail 这个媒介来反推出来的。我通过 Gmail 那里面，然后我不知道它这个插件是通过什么方式运作的，但是通过在 Gmail 里面，我写出它这个邮箱，然后点进去，然后我就能知道它这个邮箱 link 是哪一个 LinkedIn 账户，它会这样反推过来，包括照片，包括那个什么东西都会出来。所以这点上，我不知道大家以后会不会有这个用处，但是呢，在一些关键时刻，这个地方非常有用。这两个地方。对，刚才有个地方我忘了说一点，刚才我在说那个从人名和公司名推 email 的时候，它漏了一个地方，就是说你知道它那个域名什么.com， 还有一种办法，尤其对小公司来说，你进入它小公司的主页，他们后面会有一项叫做 contact us， 就是联系我们，会有那么一项，你点到联系的我们这个时候，它会有2种情况，一种情况是它直接给你说这个你的姓名 message 发送，这是一种情况。但是还有的公司会这样的，他说 sales 你要买东西的话，请发送邮件到 sales@ 什么什么.com。如果你想 technical support， 然后你后面发什么什么@什么什么.com。如果你想那个找工作发 HR@ 什么什么.com， 后面那个什么.com， 它就是那个公司的域名，就不用人都不用找。这也是个非常好的方式，用中小公司的话都会适用。但是我要说一下刚才第一个方式的局限性有的公司很大，像哈利波特这种特别大的公司，它里面有几千人到几万人。在这种情况下，因为我还没有仔细问过他，一般是2种方式，后面写个名，他那个人名后面会有一个字母，会有个数字0203什么东西，这是第一种方式。像我们呢，有人，尤其中国人叫王什么，姓王人太多了，后面那个数字0010020304，这个工作，这样的话很难都可以得到它。这是第一种方式，第一个问题。第二个问题是，有的公司也是特别大，它的部门特别多，一个部门就几千人，所以它那个后面，它在后面前会加个部门或加个国家。比如说以前你知道有个公司叫 Carriers， 它是 Carriers.com， 前面又加了一个词叫 UTC， 好像它指的是那个部门的。所以说就是对大公司来说，这个可能会有点局限性，但是对于中小型公司来说，这点几乎是积致命的。其实就是说，你只要一弄它这个邮箱一定就是那个邮箱，尤其都对中小型公司。说这也就这一点。应该没有了吧 ？OK， 它用完了。现在休息时间，大家有什么问题？大家有没有意见？10分钟时间来解答了。就是你知道邮箱之后，我先问，知道邮箱之后，你发信一般就是说有什么需要注意的吗？这个其实李博士已经讲过了。这里不是讲过，就是你发信的时候，就是措辞怎么说的，但这是另外一块。但是我要说一点就是说，如果你从来不认识他，对，就那种发信的时候，肯定要先自我介绍，然后说我在这个LinkedIn查到你是什么，就是我自己这样认为的，在LinkedIn里面查到你是谁，我的自己背景是什么，
不知道你们有没有职位，我可以用我的这个背景来帮助你们做活动。因为我们前几天我们刚讨论过这个事情。对，我想想，那个区别就是，因为那种情况下，一个是你，就是说你知道有什么 position，你会说我要去发这个 position，然后去给人发信。那这种情况下是你知道人家有个 position，然后去给人家发信。但事实上你在弄的时候有很多种方式，就是你在联系他，你联系他的目的可能会有很多种。有的情况下就是这种叫inquiry，问问他你有问 position， 有 position 我可以弄。还有一种情况就是我知道他有 position， 我就知道就在那个组上，我就知道就是那个组，然后我正好 locate 那个组的那个人了，我正好 locate 他了，然后我就说我在什么地方听到你这边有个 need for 什么东西，我的背景什么这样的。我这个说实话，其实我自己总结了将近几百个公司后面那个 at 都没和他的格式，这我自己总结的有。我之所以我没敢弄出来，是害怕人家说我侵犯隐私，所以我没有把它发出来。但是我方法告诉你们，你们自己就知道。还有那个找工作的时候是，这个单位已经辞职了，再找下个单位，这样不用这个单位没辞职以前再找下个单位。应该是在没辞职以前吧。那我现在已经到期了，到期以后我找到下一家了，但是下一家没有钱，他说下一家要等一段时间，我现在只能处于无职业状态。跟我现在情况一模一样，我也这样想，就是没有工作情况下找下一家，这样的话你就全天时间你就一直在弄就行了。那这样我在这个单位没有职位，但是我还想帮他们做一点事情，然后就一边是什么做的让老板印象好一点，另一方面我想让他写文章给我挂的好一点，这样就很麻烦。一方面这个公司的某些权利好像图书馆什么的一些东西我都没有权利，另一方面我自己又不能做自己事情。这个你跟我情况我还是一样，就是这个是就其实这个就其实很麻烦，只能这样。在这个那个现在一个东西我没有确定，我也不知道他收不收我。然后前段时间你肯定不能去银行费了，你肯定还要再去搜刮一些其他的东西。但是那个老板告诉我几个月以后就可以找他。哦，那你几个月以后再说，你先考虑现在这个，几个月之后如果不行的话，你怎么再用它？就这是多些运气，不是担心的。跟我情况不一样。我说一个，就是之前你讲的时候说这个有时效性的这个区别，就是其实有一个问题，就是比如说这个职位它抛出来的时候，你是说立刻就，比如说他今天抛出来，你立刻就投好，还是说你等它快过期的时候投，还是说在中间的投？所以在这个过程当中有没有那个就是最优的时间？其实你最好还是早弄好，因为你并不知道你到中一方面你并不知道他是不是到中间还是到最后。因为他那个公司网站上他是不会告诉你后时间的，你这个他并没有告诉你，很多地方不会告诉你后的时间是什么时候，你并不知道他已经在中期还是后期了，所以说一看到就投，这样好。但是有一个问题就是，比如说你一看到就投，然后可能他是刚投出来，然后你就投的时候他在他那个 mail list 上面你就放，相当于你的简历在最后面。这个我并不知道，因为人家是公司内部系统，你并不知道他这个排序按什么排序的，有可能是按字母排序的，你知道吗？有可能是升序有降序，这个不一定。对，因为他这个每个里面系统是按我也不知道，你也不知道，所以它不是像那种真有时效系统，那真有排序。上次那个就是讲具体肯定那个讲座没有来的话，用那个视频资料。那个视频那个是我们就那一次没视频。哦。对。但那个李博士后来有讲过 webinar， 讲 webinar， 就是那个你在互助会的官方网站里面有 webinar， 就是 webinar 视频，在那视频。这下还可以看到，这能找到。还有，我再问一下，你们就是因为你之前说你给猎头打电话，然后自我介绍呀，或者说你家工作的情况，那你有没有 try 给公司里边人直接打电话？对，我 try 了，但是这有个问题。对。你会被前台拦下。
不一定。比如说你假装说我要找的是谁，我知道是那样公司，我知道他干啥。哦，这样的我在公司经常收到这种骚扰电话，我都不开会。对啊，这个但至于人家会不会，就是人家不用很忙，人家工作都是忙。至于人家会不会有耐心听这个，不一定。这个最好不要忙。如果你这样那样弄的话，你就要挑一些人家可能闲的时候，比如说中午或者比如快下班了，你就要挑那个时候，千万不要在8、9点钟。还有吗？那个美国是不是有地方要打？假如没有 H1B 的话，是要打有的地方非要日常。最大障碍有的时候假如我有打过卡，他是场，我还有等看看的，他可能很难理解。我不管人在哪里，反正微信都在。我们下次活动可能会找一个公司，就是一个 professional HR， 就是站在公司的 HR 角度来，就是谈谈就是 HR 怎么看待这些投简历啊，以及这些内容。可能在9月19号，大家关注微信群就可以了。然后结束了，我们现在谢谢部长。大家如果有喜欢折自己的。